carbon fiber 好像跟木不一样。哎、欸，我喜欢木，可是我觉得 carbon fiber 看起来质感也很不一样。嗯、然后因为我是 M 的气氛灯，一样跟那个 X7 一样，但是我这个地方叫做 M， 有没有看到？金加喜跟它不刚啊，哈，很赞。然后因为有 carbon fiber， 然后再穿过了这个有点雾银的镀铬件，再加上气氛灯这样贯穿。刚刚那个这个弯曲有致，像 IX 啊，像上次七系列我们看到那个，它也是啊，它不甘心让它平平整整放在这，它不甘愿呢。你看，就是如果他们拍画面，一定是黑色一条，黑色黑色。但是你看，这是黑色一条，但是它这里跟刚刚一样哦，这个是有纹路的，对对对，真的就是水晶的，有切割的感觉，切割感哦。对，然后当然真正的水晶压力来加啦，哇、嗯，还是有，还是有，赞啊。这边也是水晶哦，水晶水晶，哇！童哥坐在这里，忍不住我们就要出发了。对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天上星空，这个星空 sky lounge 的感觉。累劳斯莱斯，对，累劳斯莱斯，但劳斯莱斯没有天窗，天窗 对，但我们是有天窗，然后延伸到后面。哎、欸，其实七系列的感觉啊。就是其实你在上面可以看到气氛灯，尤其是接近傍晚的时候，好好看哦、喔。所以这是质感哎、欸嗯，所以这样说起来，真的要买 M60i 的。没有没有，这个一样啊、喔，也有也有。我觉得这个不是 Sky Lounge， 但是它就是一个造型，让你觉得说类似星光。我觉得星光，因为它标榜10000多颗 LED， 哦，那个真的是对对，那应该还是要另外花钱，都是成本、哦。对，但基本上就觉得说，如果你要豪华，嗯，它也可以极致豪华。我觉得它也在追啦，就是说，毕竟它是豪华 SUV， 嗯，那它在配备上当然都已经齐了，但是一些豪华度。我觉得他现在机器就怕你哈不会开 list 出来、嗯，真的就是你开了就做给你，然后你看大的曲面看得多开心，对对，就让我想到接下来不远的将来七系列真的要来了，那个从天而降的大曲面在后座，那应该很棒啊，因为现在科技跟技术都可以做到这种程度了。然后这种是悬浮式的，你看他这里还做这样，对，这里放了安全气囊，这里是安全气囊啊。哎，那这里没东西放哎、欸，它就是让它有没有气囊没有在这边，这里，对对对，好，对，可我觉得这里会有啊，就从这边，对啊，从这里出来，所以这里有放。对对对，然后这个carbon它就是做还是这样子，水流状，很夸张。然后我们的扶手的地方也是水流状，对，就这个弧度哦，很赞哎、欸，很想开出去哎、欸，好，就是大开眼界了。希望它加满油之后，有一台车可以进媒体试一下哈。没错，我非常的认真的帮大家报道。真的，我还没开过叉 X7， 我们好像都没有人开过吧？有吗？好像没有。對對對，之前试好像都是车主的车。嗯，那没关系，这个如果有机会拿到车，我们再帮大家报道。喜欢留言写下你想看到的车款，并且把我们影片分享给所有你喜欢车子的朋友，记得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随时接收到我们的最新资讯哦。更多车款的开箱评比试驾统统都在这里，让我们一起变成微微跨界大赢家吧。